我们现场访问的是包括基金会主委，还有我们很多来宾啊。我请教一下尹主委啊，刚才在现场很多来宾都提出了他们的意见，也提出他们的期待。那你提出台湾未来一个非常重要的目标，要左迁欧美，啊，右拉大陆，打韩国。那我们台民进党是左迁，有没有欧我不知道，叫左迁美国，然后呢右拉日本。要打中国，好了，基本上这个是可以说是民进党的经贸战略哈。那你要有这个左迁欧美，右拉大陆，要打韩国，那这个情况里头呢，你就要签订非常多重要的自由贸易协定。那这些自由贸易协定各种不同的这个各种不同的谈判里头啊，据我所知道，像新加坡跟我们要谈 FTA 自由贸易协定，两次都没有谈成，第一次。这个我可以打大保证，哈，是在2003年的时候，当时是民主进步党执政，那个时候呢，其实台湾跟新加坡谈的条件谈得很顺利，那个时候包括吴作栋总理啊，他都已经这个吴作栋总理呢都告诉蒋炳坤，然后驻台代表也告诉我说都谈得差不多了，最后被国安会前任秘书长邱毅仁一个人挡下来，理由是什么？因为他有办法跟我们签，只能用 WTO 关税领域的名义签嘛，台澎金嘛。邱毅仁说，我一定要用台湾名义，所以那时候挡下来。好了，到了国民党时代的时候，新加坡要求的条件就更高了，他要求呢，包括一些特殊的农业的加工，然后还有金融服务业这两个部分，他要求开放。然后呢，我们两边一定要签订了。可是你们国民党连这件事情，四年连新加坡。你也签不下来，所以我打了一个标题，前朝政府是无聊，就是在名称里头在那边跟人家扯后腿，你现朝政府是无能吗？那也就是刚才大家在讲的，就是各个部会之间，我们派出的经济部次长，我想你也认得，那以前经济部都是国贸局就可以去签这种重要的贸易协定，怎么次长出去都不能拍板？结果后来他们就说派出去层级太低，然后后来我问说层级是经济部次长怎么会太低呢？那最后的答案就是没有人拍板，家里没大人。那我说吴敦义不是大人呐、啊，副院长不是大人、啊，他们说对不起，大人在总统跟国安会。那些大人不拍板，什么事情都做不成，不会有意见。那现在还没有意见了吗？可以坚持到你像林书豪一样吗？请教主委。其实我在工作上跟总统接触哈、啊，我的了解是跟过去有一些不太一样。总统展现出高度的决心，你说这次对展现出高度的决心，希望在一个法台新的 a step， 就是台新之间的经济伙伴的协议，还有甚至包括台纽之间，虽然台湾跟纽西兰之间是有我们正在进行所谓的共同的研究这样子的一件事情，另外还有包括像印度这些我们在做研究当中，但是总统表现出高度的决心，希望能够让这几个变成说我们进入到借着双边，然后借着这几个双边都是高标准的进入到将来的 TPP 里面去，因为 TPP 跨太平洋的是一个多国在一起的、所以我请教一下尹主委，我打断您的谈话，就是说你自己观察，当你在推 ECFA 的时候我想你不好承认，但是我知道你不会否认，你去说服了行政院院长刘兆玄，但是还不够，你得去说服总统。你去说服总统的时候，据我所得到的内幕消息，你是在他面前跟赖幸运两个人激烈的争论，最后马总统拍板，大家都同意了你。可是呢，也拖了很多年。但是你观察马总统的第二任，因为外界一直在看马总统，他的第二任会不会有魄力？你认为他改变了，他比第一任更有魄力、更有决心？你的观察是这样吗？我只有两点小小的补充一下。第一点。就是说我去说服当时的这个刘院长，是整个的内阁团队统统支持我的看法，去说服刘院长是这样子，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在总统那边我没有跟这个赖主委没有起冲突，绝对没有，我敢保证，他讲他的，我讲我的，但是基本上总统拍板决定的，就是这样。你讲你的，我今天讲的是不是国安问题，我不知道。哎，但是我讲的是这样。对，基本上，因为基本上就是说，很有艺术啊。总统做了决定，厉害。但是今天我要讲的就是说，
这个责任不是在完全要总统来扛，而是说今天政府的相关的部门二十年来都没有面对国际上人家在走区域经济的整合，在走国际化，在走全球化。所以不只是赖主委个人的问题，其实很多部门，对相关政府的部门，经济部投审会、观光局、卫生署都没有开放的概念，整个官僚系统。不要讲底下这个三级单位，你讲二级单位就是部会来讲，基本上都缺乏那种 sense， 就是说，因为你可以看得到，都阿西安十个国家，包括新加坡等等，他们都已经很习惯说去签所谓的自由贸易协定，他们都很习惯自由化，然后做到国际化、全球化。但是我们二十年来，就是我当工业局副局长，民国79年到82年，我们那个时候为了加入 GATT， 哇，那个轰轰烈烈去做整个法规的松绑，要走自由化。但是二十年来，我们几乎就是刚刚所提到的那五个国家四个自由贸易协定，占我们整个国家的贸易总额是1.8%。您写的是0.1%，还给它高涨，是1.8%。但是2008年的时候，韩国整个签自由贸易协定的，占它整个贸易额呢是44%，44%，我们才1.8%。所以表示说，我们的政府官员、跟企业界、跟我们的一般民众，有没有去准备要接受这样子的一个做法的准备，有没有？所以我说这就是十年功在那个地方。不过我所了解，像我对韩国政治很了解啊，他要签到这40%，他每天都面临抗争啊。而且我对韩国太熟了，韩国人的抗争比起我们台湾我认识的那些社会运动的人，那抗争根本不成比例的规模。因为郑亮都还没有讲，好，我让郑亮讲话一下。郑亮，你看过太多韩国的抗争嘛？那很多事情根本不牵涉中国大陆的问题，马政府也签不下来嘛，对不对？然后这里头呢，就是有人抗争。那有些人呢可能说，哦，农民呢大埔事件了，那闹的正义就拉得很高，那牛肉也是一样，美国牛肉一样。但是你既然知道你大方向如此，你就是要挺住嘛，就是我们今天所讲的部分。可是过去他们是龟缩的，你怎么样看的？其实像新加坡跟南韩要签 FTA 签那么多哈，那个本质上是一种精神革命，就是从金大中就开始引导韩国人要看向全世界，那他要 open 自己。因为我那天看到一个，这个其实跟 FTA 没有关系啊。我那天听林建山教授在做统计啊，他说我们台湾国内的法规还有150个法规是自己绑住自己，所以虽然表面上是开放了，都进不来。他自己做过统计，对，他说连这个政府都还没有处理，还不要说 FTA 啦 ，FTA 还是要付代价，那个事还要去处理抗议团体、受损团体的。就说你如果一个政府啊。因为您刚刚一直在谈都是内部部会的纷争啊，可是我记得是江炳坤在当基金会主委就一直在讲法令松绑啊，去除管制，就松绑，而且都是法规哦，都不是法律哦，就他们自己行政命令就可以了，就到现在都还没处理，就不用送立法院，自己改，跟立法院没有关系的，到现在为止都还没处理完呢、啊。所以你就想说台湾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嘛？就是政府基本上就是想要管事情嘛。我不要说是政务官了、啊，我说那些官员不想负责任，可是他想要有权利。另外是既得利益嘛，因为你保护就是有既得利益嘛，包括公务员也是，他有权利会管到你啊。对，动了松绑开放了，他有什么权利？他管不了，他这官不是白做了吗？所以他为了维持他的权威，他最好通通不要开放嘛。啊，一方面不要负责任，一方面呢是心态，一方面呢他也是有权利，一招权在手，便把令来行，多爽！台湾这么小一个地方。用的是中国大陆那一套，管什么政府什么都要管，什么都管不好。其实现在就是这样。赵先生，我问你一个问题啊，你作为一个过去啊，其实一直都很关心政治，而且曾经担任过政务官，而且很久的立法委员的人，你听到这个数字，你自己又是企业界出身的，我们在 ECFA 之前呢、啊，在整体全球自由贸易里头，这十年来我们签的自由贸易协定只占我们出口的1.8%。然后韩国是44%，在2008年的，差44%嘛，是不是？44%，对。44%，你自己听到这个数字，你的感觉是什么？输得五体投地，输得你完全服气，是不是？当然不服气啊！韩国很厉害的，我跟你讲，韩国曾经垮过，但是也起来了啊、哦。我们有一个中钢，对不对？我们中钢赵耀东那个时候，他说：“哎呀，那是我们大炼钢厂，我们什么大炼钢厂？”赵耀东气人，我们小炼钢厂 ，mini 炼钢厂。中钢年产量100万吨的时候，你知道 POSCO 韩国浦项钢铁厂年产多少吗？800万吨。我们台湾所有的水泥厂，台泥、亚泥、什么信大、永康，什么加起来年产量1000万吨的时候，韩国一个
双龙水泥一个公司1000万吨，好大。我到那个双龙水泥，我到 Pasco 去看，哇，那个厂的规模。所以基本上，而且你要知道，韩国浦项炼钢厂，因为它定好了钢铁厂高炉点火，叫做这个工厂开始完工了，订阅日期中间自杀五个厂长，知道吗？写在鞋子上面，几月几年几月几号要完工，那个厂长发觉完工不了，自杀。六厂五个厂长自杀完工，这是韩国人拼斗到底的精神吗？我们有这样的精神吗？老师，以我们跟韩国的落差，说我们输他哈、哦，这个也没讲得太轻描淡写，应该是他们有在做，而我们完全没有做。是、哦、所以就这个双边协议，我们这个迟缓不进，我一直有一个困惑，所以今天我要借这个机会请教英主委了哈、哦，因为我们现在签的那个1.8%里头啊，都是中南美拉丁国家，是我们有邦交的国家，好、哦，所以再叫 FTA。那其他的国家如果没有邦交的，签了也不会叫 FTA， 叫什么 TIFA 啦，叫一些奇奇怪怪的名字。所以这个跟我们是不是主权国家地位有没有邦交国家是有关系的。所以我要请教英主委，就是说这里头啊，到底对岸作梗的成分有多少？如果不，等一下我还没讲下半。如果有的话，我在这里要正告中南海的领导分子啊，你这个如果你这个东西啊，你也扯我们的后腿的话，那你4年以后还要帮国民党选总统，你就会比今年辛苦不写了好几倍。好，这种事情你放手没有关系嘛？那下一部分，下一部分，你让英主下一步，不，这个一起讲，这是整套的。你让很快点，因为我们来不及。这是整套的。下一部分如果跟老后没有关系的，是我们自己不行，是我们的政府无能的话， okay. 这个到底占多少？我觉得政府要看在这几年里头给老百姓一个交代，要不然4年以后就不饶你了。来，特别英主委，政治因素占多少？是老共阻止你跟新加坡、跟纽西兰签吗？我相信大家心里面，包括在口头上讲的，都是认为中国大陆有去作梗，我心里面也是这样子想，但是我们没有证据，我们实际上你拿不出证据来去讲这句话。但是今天既然现实的环境已经让我们突破了，两岸之间可以签 ECFA 法，接下来是我们自己的努力，要看我们自己的努力够不够，就是说我们政府官员是不是有那个 sense。 比方讲，你今天要去跟新加坡签，要去跟纽西兰签，很多人不知道，他只会看自己的一亩三分地，自己的2300万人的这一块土地，他不会想说我们今天要去签个 FTA， 我们要去签个 ECFA， 签个 ECFA 是为了中国大陆13亿的市场在那个地方，13亿人口的市场在那个地方，很多政府单位没有那个 sense， 他只会想到说，我觉得 你有点不好意思，我觉得你逃避问题哈、哎，我问你，新加坡的人告诉我，而且是他的代表，前任代表。而且甚至是他的总理级的人讲，不签 FTA， 当然他是换了一个名称，在民党时代是因为邱毅人作梗，在国民党时代是因为你们国民党无能不敢做决定。你为什么会说是中共作梗？你讲中共都脱困了你自己的无能跟民党的无聊，但是我得到的讯息跟你讲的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不客气的请教英主委，是我听到的讯息是新加坡人骗我，还是你们拿中共当最好的挡箭牌？他们的说法就是在谈判的过程中，因为要求服务人员开放，这里头牵涉金管会，金管会不同意，然后要求农产品加工开放，他们说哦，酸地没搞啊，农委会不敢做决定，不老用这些部会，所以最后就搞不定，签不成。这两个部会，金管会主委、工农会主委是中共派的吗？我在问哦。如果你说是中共作梗，就表示金管会主委陈玉章是中共派来的，农委会前任主委陈武雄反对跟新加坡签订的是中共派来，这才是中共作梗嘛。所以我的证据就是你们不能签成的原因是国民党不敢做决定在这两个事情上，然后你说是中共作梗，请告诉我我是不是被骗了。不是，这个主持人，您刚刚可能谈的是两件事情，把它放在一起看了。您刚刚谈到金融的部分，其实是不是您刚刚谈的问题，不是在台新的经济伙伴协定 STEM 里面的东西，在台新伙伴协定里面的那个是农业的问题，但是他现在已经纳到里面去在谈判，所以是中共作梗吗？那个跟中共共作梗没有关系。那为什么你们签不成？我们的问题就是这样，为什么要保护？不是不是那个主持人，你要知道一个协定要谈判起码要2年3年的时间。你们4年哦？没有，我们哪里有跟新加坡一谈了4年？我们先跟中国大陆先去洽签，
我们是前年的6月29号才签的，后来才跟进了去跟新加坡谈，说哦，我们接下来可以进入到谈判的阶段，所以到目前还没有两年时间呢、可是我们跟新加坡的谈判是从民党时代一直延续到现在，但是大家可以接受这个看法，中间就中断又从零开始、条件不一样，条件从零开始、过去这四年哦，其实、和新加坡大概什么时候可以签成？很多重大的，因为它很重要的指标啊，很多重大的政策。那你们如果说你们可以，那你为什么刚才大家讲中共的做梗呢？我觉得中共做梗就是沈大佬讲的，中南海是一群蠢猪，可是你不能够老是把中共做梗拿成自己无能的挡箭牌吧？这个东西哦，有点像国营事业了，赔钱他就说我有政策责任了、所以到时候也分不清楚，到底是因为政策还是因为你的效率，这东西这样，反正只要提出一个北京做梗，到底北京太好用了，到底哎对对，就是都可以做挡箭牌，但是我认为新加坡没有嘛，对，新加坡应该可以签出来，纽西兰也没有、因为新加坡农业问题已经，因为它没有农业，它只有农产加工品，已经是农业问题最小的一个国家了嘛。就我个人来看哈、新加坡跟纽西兰这些都没有政治问题，都没有中共问题，基本上就是说现在我们要加速脚步，就是说怎么样子让这些政府的相关部门跟企业界跟相关的所谓的 stakeholder， 就是利益相关人，必须要去做沟通，要有这样子的观念，你要跟他，这是我们自己的一步。对对，大千，你认为沟通到什么时候嘛？其实你们很为难主委，其实主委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因为过去这四年他当部长任内，我们跟他推动过好多政策，真正的关键是卡在很多部会自己的本位主义太重了，不要说跟新加坡，不要说跟纽西兰了，就算我们跟中国大陆谈金融的、谈银行的合作，很多东西看得起来应该要推起来的，为什么推不动？一样都是本位主义啊！所以我说今天最重要的关键是什么？什么叫本位主义？谁？关键就是说，谁的本位？每一个部会有每一个部会自己的立场。所以呢，经济部的政策，财政部不同意啊，赋税署不接受啊，他说我不能够接受，我不能够让步嘛。很多政策可能金管会不同意，可能农委会不同意。刚才大佬讲的美牛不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吗？如果这个政策是一个共同的目标，这些部会就不要讲话了，就应该贯彻了，找一个人拍板定案，然后就贯彻就决定了。这么多人，这么多把号，每一个人都吹，报纸上每一个部会都讲话，最后是没有结果的。所以我刚才要讲的是说，今天马总统有没有魄力，看一件事情就好，尹启明有没有实权嘛？重大政策当小内阁出来讲话的时候，他能不能够协调各部会啊？如果他不能，他就是摆在那里的样板了、他如果能做得到，那么真正忠于内阁有一个除了院长以外能够协调各部会，把所有各部会之间有不同意见做整合的人，我们真正所有的目标才能够完成。大清，我问你一个问题，因为我刚刚听到尹主委啊提到一句话，就是要跟这些利益团体做好沟通哈、要怎么沟通？利益团体，你妨碍他的利益，你要怎么沟通？我要这样讲、刚才主委讲的其实很含蓄了、他用很多话堆砌出来去保护了一些真正的目标嘛，真正的目标就是部会啊，部会背后就是利益团体嘛，利益团体就农业的单位就压农委会，所以农委会就说不行了、我这样做会影响到他们。我知道，所以其实关键在部会，不在利益团体，关键就是部会。所以该怎么办？就是拍板，坚持到底，不要在乎他们的批评。政府定好目标，找一个能够拍板决策的人，把所有各部会找来做沟通。当然在沟通的过程当中，有一些部会他的立场必须要让步，不能够每一个部会都拿到自己想要的东西。唯有如此，很多政策就能够推动，否则到现在为止，其实过去这四年我们有很多文倩在你节目都讨论了好多遍，以为都已经完成的都还没有。好，因为卡在哪里？就卡在很琐碎的事情上啊，这个问题上，这个部会不同意，那个部会不同意，卡来卡去，卡了四年都没有推动成功嘛。我请教你们，你们没有行政院长跟副院长吗？有啊，可是院长真的太忙了，所以就说叫副院长来协调。可是有的时候副院长协调不动啊。我要讲的就是我刚才说，为什么上一次内阁任命的时候，我记得你也办过节目，我们推崇那个内阁，推崇备至，我现在不相信这一套了，什么形象好不好，什么过去资历好不好，都是假的，有没有能力，能不能够解决问题才是真的。真量有话讲，我补充一下啦，比如说 ECFA 有争议嘛，那个时候我记得他们就提出那个救济的基金嘛，对不对？可是因为中资企业还没开始进来，可是今年就要进来，陆资要开放，对，那陆资开放进来一定会有受损企业嘛，所以今年这个就是一个实践的案子。陆资开放进来不见得有受损企业啊，可能会有啦，因为还是有编列。受损企业只有民主进步党。哦不不不，一定有一定有。不过我跟你讲啊，就是说这个能不能执行的好，人家就会看嘛，因为后续的 FTA 都会有同样的状况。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其实不是不用提方案，还是要提啦，可是能不能执行的好不好？因为大千是了解内行的人呢，他在讲的就是说，我们的政府现在呢没有肩膀，不敢做决策，
高层的人嘛，行政长太忙早就知道了吗？副院长不敢做决策嘛，那这个副院长现在变成院长了。副院长协调不动各部会，好多政策我也问过啊，说那副院长有没有协调？副院长协调了，没结果。那我那经建会主委呢？那经建会主委看起来就是没什么太大的影响力的人，也不是很有辈分的，所以他协调人家怎么会听呢？所以我今天看到尹部长，我只讲的第一句话，我希望尹部长当了主委之后，经济部、财政部几个重要的部会愿意接受经建会的协调，那么我相信很多国民党当时定的政策跟承诺可以落实。我们来看一下经济部部长啊，除了经建会主委尹启明特别提到说要右迁欧美、左拉大陆、打韩国之外，施延祥呢，新任的经济部长也提出了他的主张。事实上呢，我们现在 FTA 呢，民进党不管怎么样反对，他要了解一件事情，除非全民进党都要变成梁文杰们，我再讲一句话，除非你们集体上下都要变成梁文杰们，否则呢，当韩国跟中国决定在三年之内签订 FTA， 而我们的 FTA 被民进党无限的杯葛，台湾的失业，台湾在亚洲四小龙永远垫后，台湾的经济抬不起头来，那这就是台湾的命运。我们先进一段广告。